大家好，我是爽爽，分享加拿大普通人的生活。Thank you。吉米呢，从大学毕业以后就有咳嗽的毛病，咳咳咔咔的。到冬天的时候呢，就更厉害。2015年春节的时候呢，我们到英国去旅行。有一天晚上，我们就在伦敦看歌剧，看的是歌剧《魅影》。记得特别清楚。当时呢，看歌剧的时候呢，剧院里面特别安静，他就是一直咳嗽停不下来。然后我知道他也特别想忍着不咳嗽，但是实在是忍不住。我们当时呢也没带水，也没带饮料，所以就是越咳越厉害。然后到这个歌剧中间休息的时候呢，他就出去买水，出去了很长时间。后来呢，他就是买了一瓶雪碧，然后喝了呢就稍微好一点。然后为什么出去好长时间呢？然后他呢还给我买了一个礼物，因为当时我们刚认识呢一段时间没有太久，正好呢当天晚上是情人节。他出去回来以后呢，就送了我一个礼物，还买了一个手链，就是在剧院里面。大家看，这个就是当时吉米送给我的手链。这个手链上面呢，不仅有歌剧魅影的元素，而且还有一个玫瑰啊，有心啊，也特别应情人节的景。好了，咱们现在还是言归正传，说到吉米的咳嗽上面来。2015年的4月，我搬到加拿大和吉米一起生活的时候呢，我从北京带了一点川贝过来，给他做了几次川贝蒸橙子。我的小锅呢，每次只能蒸3个。他一天吃1个，然后吃3天，然后呢我就会停下来，过上3-5天呢我再蒸一次，他呢又吃3天，就这样吃了几次，他的咳嗽居然就好了，一直到现在，除了他着了凉、感冒、发烧、咳嗽之外，他再也没有咳嗽过。所以只要身边的朋友提到咳嗽的问题，吉米就会跟人家推荐川贝蒸橙子。现在我来演示一下是怎么做的。首先呢，把川贝放在这个马克杯里边。我今天还是蒸3个橙子，这里面大约有17-18个川贝。然后呢，用擀面杖把它捣碎。如果你有其他的研磨或者捣碎的工具，比如对臼啊，你也可以用那些，把它粉碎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第二步呢，你把橙子的上面和下面都切开一些，就像这样。下面少切一点就行了，目的是它可以在这碗里面比较稳当，不来回来去的滚。上面呢切的稍微大一点，然后你就把川贝放在上面。3个橙子都放好川贝以后呢，把顶上切下的这一片还盖上去。第3步呢就是蒸。你有蒸锅呢，你可以用蒸锅。我没有蒸锅，所以我就这个锅呢放一个屉儿，底下呢放上足量的水。大火把水烧开，上气儿以后蒸40分钟。如果你想快一点呢，你可以用高压锅，高压锅蒸个10分钟就行了。有慢炖锅的话呢，用慢炖锅也行。你早上上班之前把这橙子放进去蒸，等你下班的时候就蒸好了。吃完了晚饭就吃一个这个橙子，就当做甜点了。现在呢，水已经烧开了，大家看蒸汽就往外冒，这个呢就叫上气儿了。现在我设定一个40分钟的闹铃，让它蒸上40分钟。像我今天呢蒸这个橙子，我是在吃晚饭之前蒸，蒸上以后我们就吃饭。吃完晚饭以后，我再收拾收拾，该洗的洗一洗，该刷的刷一刷。这些都搞完了呢，这橙子也蒸好了。大家看蒸好的时候就是这样。吃的时候呢，把这个橙子果肉连带川贝一起吃掉，橙子皮可以不用吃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小碗的底部接了一些蒸馏水，这个水一定要喝掉，因为橙子皮里面有一种物质叫做橙皮苷，它有止咳化痰的作用。好了，川贝蒸橙的做法就分享到这里。下一期的视频呢，我将要分享一个吉米的朋友 Scott 和我们的故事，也就是我做这个视频的起因。因为 Scott 咳嗽特别严重，声音都变了，我们想让他试一试川贝蒸橙子这种疗法。
我买了橙子，并且连同我手里的川贝送了一些给他，希望他可以看着我的视频自己做来吃，也希望这个川贝蒸橙子对他有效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收看，再见。